那接下来呢，我们因为跟讲员讨论过呢，发现说我们原来排的场次之间呢，可能做个对调比较恰当，所以我们就把原来的第3场跟第4场2个交换。所以现在接下来就由王永慈老师啊，他是师大就台师大社工所的所长，王慈教授。那他最主要负责的呢，就是刚刚林博士有提到，其实在做公共参与的时候，已经做了很多啊，特别是我们比较习惯的这种公开说明会，还有我们很多一般习惯的接触。那王永慈老师因为他是社工背景，所以他们可以碰到一群，其实在过去常在公共建设的时候不碰到的一群人。就是你不管开什么会，他都不会来的，因为第一个他不会讲话，第二个他看到别人他讲不出话，第三个他发现他讲的话别人不会听，所以他基本上这些人都是隐藏。可是这些人往往在整个公共建设过程当中，他们不但不是受益者，他们可能是受害者。那这一件事情在都会区很明显，在乡下更明显。那他刚刚有放了一张照片一个很高的一个盖得很新的房子，那另外一个矮房子，其实这2个是兄弟。这2个是2兄弟一个哥哥一个弟弟，哥哥就是住老房子，然后弟弟有钱，做生意有钱的，就把他家垫高1.8米，然后哥哥的地已经陷下去了，所以哥哥的屋顶切掉，再往上接了1.2米，所以哥哥的屋顶跟弟弟的地面是一样高的，是因为他差了3米。那淹水呢？我们做了任何的水的模拟，淹水的模拟，都只会说那个地方会不会淹，可是那个弟弟从来不会淹，因为都淹到哥哥家里面去。所以我们在很多学术研究上其实没办法看到这些细节。那这一次在做示范计划，在做这个过程中，我们发现一件事情是，如果照着学术研究的这种模式继续推估下去，认为做的东西就会照想的一样的话，那其实我们大概钱没有放在刀口，人也没有做在应该做的地方，可能最后工程受益的是弟弟，不会是哥哥。你可能做一台抽水机，坐在哥哥家的旁边，做了一道围墙，把哥哥抽到不会淹水，可是我弟弟不会淹水，哥哥他家在水里面，这是我们工程常发生的事，这件事也现在还在发生，所以说我们希望现在继续后面推动，在台湾至少要有一个体会是，能够在公共建设的过程当中，开始真正去理解谁是真正的受益者，而他受益的途径是什么。那这一次因为锅水我们没有接触过，我们也不习惯，所以这一次特别委由王永慈老师，他派了，真的是，在3个月刚刚讲那300小时，那3个月的时间里面，密集的如同小蜜蜂般的那一群小蜜蜂，那小蜜蜂在这当中的那个领队呢，其中一个领队也坐在里面他们就这样子每到时间到就一批人就下去各到各家，一个人就到各家去，一家一家的跟他们谈。那因为他们只能你面对面跟他谈的过程当中，他才可能把他的真的想法跟你讲。当他讲出来之后，我们越听越多。我想王子老师等一下报告，你越听到他们的声音，你真的知道他们在想什么，你会发现你在做的事情，你知道你的意义在哪里，你也知道真的花钱，我们不是只在做那个工程，其实我们做在人身上。而这些人，他不是只是一个，他觉得说你发给他现金，他就觉得有帮助。他需要有一些事情是大家可以给他帮助。如果他这个人得到帮助了，其实这个社会也节省了很多资源，做那后续要上路的工作。所以我们接下来再次欢迎王永慈老师为他这段时间所做的成果跟我们做的报告。好，谢谢。大家这个午安希望呢，我等一下跟大家讲的不会跟你的经验差太多，因为我刚刚有跟主办单位看了一下这个大家的名单，可能比较多是学工程方面的。那我们社会工作大概我初步了解，台湾民众现在对社会工作都蛮认识的。那最直接联想到社工的，就会想到就是家暴或者是113所以那我今天这个部分呢，主要因为我们这一块其实是就是主要是要接触这些弱势的家庭所以我等一下的报告呢，比较是在看我们这些家庭他们的一些想法。
好哦，对吗？我也2次啊。哦 ，OK，就像刚刚尤博士讲到，我这一部分其实是切了尤博士这个大的案子的一小块啊。那我们到今年2月就要告一段落。那我等一下会大概介绍一下东石乡一些社会背景的资料哈，然后再跟大家初步啦，因为现在才1月开始，1月刚开始嘛，我们调查还都全部做完了，但是呢还没有完全分析完哦，所以我等一下跟大家报告的是我们初步的一些量化的，那质性的部分也会就是访谈哦。就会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哦。好，那这个案子就是我特别是加入这个公众参与的这一块啊。那我们调查啊，就是因为大家都知道最近不是在做人口普查吗？哈，那就是其实我们调查也像人口普查一样哈，我们有从政府那边得到一些这个户籍的这个资料，然后我们就下去东石乡啊。那因为我们也思考了很久，因为东石乡一共有23个村呐，那实在不太可能在短短的几个月哦，因为我们这案子其实时间很短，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锁定在这个行措村、元素村跟永屯村啊。那因为要访弱势家庭弱势家庭怎么定义呢？那因为是政府的研究案嘛，所以我们就想说最比较没有争议的哈，就是锁定在所谓的中低收好跟这个低收家庭。那这个怎么定义呢？低收没问题哦，就是我们现在这个社会救助法里面这个定义的低收。那中低的话目前中低的状况在台湾就是中低老人生活津贴然后中低儿少、中低生障跟弱势家庭那所以我们就这样切。当然我知道可能在座各位会说这些低收或中低有可能是因为一些其他因素而领政府的补助，不是真正的穷这个我们也知道但是我们毕竟是一个社会调查，我们没有办法去做这个检查。虽然我们的访员回来会跟我说，老师，我们去这家的情况好像不太像很穷说到底那要不要访呢？那我的角度就是因为我们是从政府得到资料，既然政府认定它是一个低收或中低，那我们就是要访。那至于说访员看到觉得他不穷，可是他是不是真的穷，我们也不可能去做身家调查所以这边就是我想这一块，我想大家可能会觉得有一些争议。不过我们的处理就是，既然政府给我的名单，我就是接受，就是中低或低收那但是用社会处的资料，我们就发现一些问题。我想这是现在各县市政府大概除了几个主要的大的地方政府的资讯系统做比较好的话，我是指说社会福利这一块那问题就比较多的就是这一块。等一下我为什么要花一点时间讲，让大家了解说为什么我们3个村做下来只有大概180分这中间第一层的问题就是像嘉义县社会处不像台北市在很多大概10几年前各科就包括刚刚大家看老人儿童声音障碍都是分不同的科在做补助。那台北市因为资源比较多，人才比较多，很早就做整合，所以它就是台北市政府可以马上认定这一户，就去看到这一户有领什么补助它是做统整资讯统整，但是嘉义县没有，所以它是各科把它做老人的做儿童的各科我们把它汇整。那汇整大家就可以想到第一个问题就是它可能是同一户，对不对那这是第一个问题，就是因为各科给我们，他们并没有办法去统整。那第二个问题就是大家都知道农村地区有一个问题，我想在座各位如果有做过那个淹水补助的，你们也知道有一个困境，就是同一个户籍可是真正有好几户，所以到时候要补助谁其实是另外一个问题。因为那当然后来有人说就是看有几个厨房那这个问题反正回来就是讲说乡村地区
事实上也有同一个户籍，但是很多户的。那我们坐下来就非常的困扰，因为我们访员去，那他会说你们来过了，后来我们再确认我们没有去过啊，所以我们就发现他们告诉我们说你们来过的，第一个就是真的是同一户籍，又是同一家庭的。那再来一种可能就是他是拒访，他就用这个方式，就是不愿意接受我们访问。所以我们后来，我为了不让访员太挫折，因为我们访员也都是在从嘉义县、嘉义市这样调过去做哦，很辛苦的。所以为了让这个在3个月之内要做完，要维持那个访员的士气，所以我就做了一个很明确的判断，就是同一个户籍就只访一次，不管他到底真的有几个家庭，因为我们也不可能知道，因为没有那么多时间，而且我们觉得这是个人隐私哦，所以为什么做了3个村，大概只有跟我们原先估计有一点落差哈，这边是跟大家讲一下，这也是对做一个比较农村型的色调，然后再加上政府的资讯不够精确的时候，很多的困境哈。好，那。